好，虽然我没有很高，然后但我觉得就是要有那种胸下都是腿的感觉。哎呦，这样才会有腿，腹以下都是腿。因为我们先天少人家十公分嘛，我们没有170，所以我们要想办法把腿的这个状态给延长一点。哎呦，然后呢，所以我就会用这种去角质。因为腿部的肌肤它看起来很柔嫩跟细致，是需要去角质的。那我用的这一款，我真的有在用，它现在真的剩下不多，很少哎。对，可是呢，因为它里面有精油的成分，所以你用完去角质，很多人会觉得它很干。可是因为它用完，然后呢，它会释放出精油的香味，那很清新。是我喜欢的，是我喜欢的，很舒服，是，有点海洋的香味。对，然后这比较像香茗的老婆用的味道，不像你的味道，你很野味，你知道吗？对呀。我是有添加物的，不好意思，人家是原味的。OK， 我后添加比较多一些人工色素之类的。你会用这个味道？有清新过。对，然后呢，就是还要再搭配他们家的身体乳。这个一定不得了，这个味道一定不一样。这一定昏迷。没有，还是很舒服的味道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擦上去，这是你的味道。他那时候跟我讲，很有气质哦。女生，对对对，中间这位。在整个社区都会闻得到，我是觉得人家是哪一户哎，真的，我们都是闻味道回来。我这一群猎犬的概念，真的啦。而且它插上去之后，你的皮肤会闻到丝滑般的触感，真的，这多重要，闻到啦，就是个团购吗？你要擦。它擦上去之后，它有那种滑滑嫩嫩的，对，很香，整个像抛光过了，没有，整双腿都升级了，而且它不会黏，它不黏不腻，不黏不腻，然后它整个滑滑嫩嫩，好像你先天生出来就是这个皮肤，真的，又是明明就是卓源的味道啊，我不是卓源，我可以想办法香它一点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对呀，有啦，真的。发型有点像你，有一点，请帮我把脸 P 成卓源，谢谢。对，然后就是这个，就是我去角质，对，基本的。然后呢，其实我在擦上这一瓶之前呢，我还有一个心机，就是呢，我会擦上这个，它是一个腿还要擦化妆水，我跟你讲，这是一个前导精华液。然后呢，我其实本来只拿它来擦脸，然后但我发现它擦完脸之后再去擦其他的保养品。它的那个整个，对，它整个那个吸收的效果，因为它会打开，它前导嘛。那我想说，身体不是要擦乳液，对，是不是也要前导疏通一下？然后，所以我就全身给它擦上这一瓶，再擦上这个，哦，不得了了，真的不得了，不得了，重新投胎了一遍，不得了，真的不得了，痛的手都抓不住。就比较特别，就是它会有美白的效果，它会有点美白的效果。就比如说，有的时候你去一些工作，大家会要拍你的腿部的特写，它就會让你腿部的肌肤更有修饰的状态。你今天有擦吗？对，我今天有擦。哎，你要试试看，它这里很厉害。因为我想要擦像我这种黑皮肤的人，可以长什么样子？它已经，然后但是一个月都没有擦乳液，白嘞，白啦，真的有，有擦，白了，真有擦。是因为有的时候腿部会比较累，然后呢，像我有的时候就会泡嘛，你老公是用很凶，是不是？感觉他不是，因为他穿很少到露出来，所以不是。而且因为我喜欢穿高跟鞋，所以我腿会觉得累啊。对，然后呢，像以前小时候就没有泡脚的观念，可是当你年纪到一个程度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你去给人家按脚跟泡脚，你会觉得通体舒畅。所以呢，像我觉得有自己泡，中药包专门拿来泡脚，中药包，你去做，它就没有，它这个就是专门消水肿、泡脚，它里面所有的成分跟中药，没有，它这个买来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子一包一包，它已经配好的，所以它真的是它里面真的是。中药中药店，这我在网络买的，而且它可以泡全身，真的就是中药，真的就是中，真的就是中药，喜欢中药的人会很喜欢。可是这个泡完不会整个人变当归吗？不会，对对对，老师信任我，对哦，不会，要泡到膝盖
一下吗？对，就是像当被压的感觉。有些膝盖啊，有些会有一些什么泡脚桶，然后或者是有些你可以浴缸放着，然后就把脚这样泡进去。然后因为你如果只泡热水，有的时候对皮肤而言也是一种伤害嘛。对，然后呢，你放这个中药包进，它就促进你的血液循环，所以其实对身体来讲是好的。你知道在林森北路那边怎么了？新生北路靠林森，就是新生北路那边有一间很大七条通六条那个养生馆，哎，就是做什么按摩的，按摩的。他们家就是你一去的时候，他会先让你泡脚，对，他就是会放药包，对，然后他会有好多种不同的药包让你选，什么不老的啦、青春的啦，什么什么的，很棒，很舒服。对，就其实我开始泡了之后，然后就觉得，哎，其实善用一些这种什么中药包什么的还蛮方便的。可是跟你刚才那前面好不搭、啊。对呀、啊，就很搭。对，哎，我还是有养生的时候啊。嗯，很不错，很不错。然后除了这些之外呢，就是我在家里面，就是我把脚的乳液什么擦完了之后呢，其实我都会穿上那种小袜子。掉这个袜子它底下是有防滑垫。跟拖鞋一样啊。对对，所以你就把袜子当拖鞋穿，然后所以你睡觉的时候就可以这样直接把它这样穿在里面，然后我就会穿上这个袜。天哪！好了，这就是我一整套。好了好了，可以了。